Hello，听得到吗？OK，今天这一集呢，我们来聊聊 Casio Edifice 的这个机械表的产品线。我们讲过，去年嘛是 Casio 80年来第一次走入机械表的历史也进入了一个全新的光明的未来。但当然，我不想要一开始就跳到我们的 EFK 200，因为如果没有前面的 EFK 110D 的话，我觉得今天听这一集节目会比较难理解为什么 EFK 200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Edifice 这个系列本来就不是比较传统正装的表，应该说它的核心还是在那个 Speed and Intelligence 速度跟智慧这一种领域的范畴那它跟赛车呀、金属、机械结构会有一个比较强的关系。当然，在 EFK 100之前，我们想到卡西欧多半还是什么电子表、石英表、G-Shock 嘛。那所以 EFK 100的意义，当然不是它机芯有多高级，而是它很明确在第一次告诉我们，就是我们卡西欧也要进入机械表的时代。OK，那到了今年的这个110D，就是第二世的改款。那卡西欧它虽然不是大改款，比较像是一次小幅度的修正在 EFK 100的基础上面，它把表径稍微再从39修到了38，厚度又从12.5mm 减到了11.8，数字看起来差很少，但实际佩戴在手上是差很多的。尤其是整合式链带的表其实这种表只要身体稍微薄一点点，它侧面的比例就会变得顺眼很多。那当然，日期窗从原本我比较喜欢的6点钟，因为移驾到了3点钟，当然这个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这个就纯粹是个人的一种感觉问题。OK，那当然这只表的确它变了，在110之后变成了一只更成熟的3针日期表。不是只是新鲜感，而是变得更日常、更稳定了一点。在尺寸上面、机芯上面，全日本制的这个自动机芯，OK，米 Yota 的机芯，然后还有手动上链、42小时动力，然后有 hacking 提秒的功能。台湾的定价呢是10000元整，所以很清楚，就是这个表是一个好入门、好佩戴、规格很完整的日常机械表。那外媒在佩戴这只表的时候也有做了一些观察，就是 EFK 110D 的变化不是那种一眼震撼的改款，比较像是你真的要把2代很仔细拿在手上比较，才会感觉到110的比例变得更紧凑，厚度更克制，白面的纹理也变得更明显。这种改变的方式它不花俏，它着重在于重点的刀法。那因为入门机械表最怕的不是规格很多，而是一个产品很像是多方妥协的一个作品那这样就不好了。所以 EFK 110它至少把这整件事情是往一个更成熟、更完整的方向去推。我觉得这一只表小改款之后的角色就有点像是卡西欧的机械表在第一次尝试之后变成了一个更成熟的产品的一个 Version 2。OK， 那当然它也让后面的 EFK 200有了一个更合理的起跑点不是突然要去变炫，而是先把基本盘站稳，再开始去玩更多的材质设计。OK， 那当然 EFK 200呢，其实才是这一次卡西欧真正开始我们所谓的重装化。EFK 200的重点就跟尺寸修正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他把 Edifice 的那一种赛车感、材质感、速度感慢慢全部拿回来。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不会把它当成是EFK 110或者是100的改科版，
我会认为 EFK 100系列、110系列，它比较有机械感，比较有线条感 ，OK， 比较有速度感。那到了 EFK 200呢，它多了一分温润，在速度里面多了一种饱满，然后看起来稳定的感觉。所以我在看 EFK 200的第一眼的时候，我觉得它并不像传统的瑞士机械表，它也不像老派日式的机械表，它比较像是一台很有味道的日系跑车，线条很清楚整个手表设计的表情目的非常的明确。OK， 那官方当然在这一次定义的核心价值里面，我大概是整理成了3件事情。第一个，它有一个很独特的高科技感的设计。那当然，这个设计的灵感线条也是来自于那个工业设计里面的汽车设计。OK， 其中又是来自于赛车产业。OK， 这一个领域里面的线条。OK， 那第二个是机械运转的这种体验。很顺滑的秒针、透明背盖都在提醒我们，就是它不是一个电子模组，它是一个小型的机械结构。再来，我觉得是材质跟整个打磨 finishing 的这种工艺，它很像是将锻造碳纤维蓝宝石水晶、不锈钢、树脂表带。还有大家很需要的100米防水，这些东西加起来去定位这样的一个产品，用材质、规格、造型，让我们觉得，在这个价格之内，还有东西可以去选。OK， 那 EFK 200的尺寸呢是38mm，也就是说，它也延续了 EFK 110的好带的逻辑，不是越大越好，是要适合日常。那我觉得对于亚洲人的手腕呢也非常重要。很多的入门表常常一做就是比较偏大，照片看起来很帅，那实际去试的时候，有点失望，怎么有点太大？但是 EFK 200它就没有走这一个路线，比较像是把设计放在比较节制的尺寸，这也是让吉米觉得说这个表有更成熟的味道的地方。OK， 那当然我们来看一下它整个表壳的弧线设计是贯穿全表的，它不是一个很硬的工具表的线条，表圈有圆弧，表耳也比较流动，整个外形有一点点 cushion case 的味道，但是又不是那一种复古整形表的那个壳型，比较像是我觉得有点像是那种宾利的车身曲线。我们知道宾利的车子，它在设计里面它是偏豪华座驾，但是具有跑车血统，但它是比较靠向于圆润的曲线的那一块的设计。我觉得它就很像是那样子缩小下来的手表比例。但这一点我觉得很有趣了，就是说把豪华车子的元素做的，我觉得很直白，没有塞一大堆的什么计时盘、仪表板满满的刻度，或是把汽车文化藏在曲面或者是过于夸张的语汇去包装它。它把它这一些线条感藏在光影、曲面、材质里面，所以 EFK 200呢，看起来比前几代的设计语言真的是不太一样。EFK 200主要有2个路线，第一个是锻造碳纤维，第二个是电铸建成的这个面盘。OK， 我们先讲锻造碳。锻造碳跟一般碳纤维不一样，它不是那种规则的纹路，它比较像是石头，比较像烟雾，每一片的纹理都不会一样，所以它的魅力当然这个是不能复制的，也是没有办法复制的。那当然这个碳纤维表盘再加上这个碳纤维的表壳呢，这个表是目前系列里面最贵，是16000块钱。当然在这个价格里面你可以有一个锻造碳的表壳，我觉得其实话题性还是非常好的，因为大部分品牌一旦碰到碳纤维基本上价格都没有办法太亲民了。Casio 这个打法我觉得很符合他们一贯的定价策略，就是我不跟你讲什么100年传承，我也不跟你讲什么手工倒角，我就直接把材料规格料堆在你看得到的地方。 OK， 那另外一款呢则是碳纤维表盘，它是 EFK 200 CD EA
OK， 它搭配的是不锈钢表壳跟钢带，定价是来到11000块。那这一款我觉得可能更适合大部分人，它保留了锻造碳的这一种视觉特色，但是并不会像上一个16000的版本那么的强烈。黑灰色的面盘搭配不锈钢壳，在日常穿搭我觉得是更容易的。OK， 如果你想要有一点点材质，不想要太战斗，我觉得这一款也会很好上手。那再来这一次是我自己有选的这个，我买的这个蓝色跟红色我没有选，还有红色跟黑色，他们走的就是上一代的这种电镀的渐层盘，但是这一次的电镀工艺，我觉得跟100系列有一个很大的差异，就是这一次的电镀工艺感觉有一点像是晶体结晶的那一种味道。仔细用微距镜头在看面盘的呈现的时候，它很像是一个一个三角形或水晶状的破碎体的电镀面盘的那一种纹理，不规则的散布在面盘上面，像星星一样，很漂亮，我觉得非常的漂亮。OK， 那这一次的确有做出很有层次的金属光泽，有些人觉得它很像汽车烤漆，但我自己是不这样认为了。我认为它会在不同的角度下有不同的反射。当然，蓝色我觉得是这一次我比较想选的，因为我通常黑色面盘、白色面盘之外，我第3个会选的可能就是蓝色面盘。那红色我觉得非常有个性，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个表的红色调得很好看，是那一种很有味道的勃艮第红。那金色，我觉得以金表来讲呢，这个表的外形搭配金色，它的好看点，我觉得是符合金表的调性。就是虽然金色比较吃风格，但是我也必须要说，在这种复古跑车的这种线条感里面它的这种 H 型的不锈钢链带，让整个金色在衬托上面，感觉它不会让别人感觉像是那种便宜的手表那么的死硬。无线曲面链接，整个日常通勤表的调性，并没有因为换了金色或者是不锈钢色影响它的完整性。对 ，OK， 那再来就是我觉得它整个版本不管是锻造碳壳的版本不管是不锈钢带的版本还有一个是低型扣环的这种树脂表带，其实你选哪一个版本，我觉得都还不错。就是当然我自己还是偏好啦，比较传统一点点，我就是喜欢不锈钢带。对，但当然也许可以单买一个这个橡胶表带，我觉得是也还 OK， 但是可能我不会这样做。我觉得不锈钢带，我就觉得已经是非常喜欢的一个感觉。蓝红金，我觉得会是大家在挑选上面一个比较有趣的一个色彩选择，在这一次 EFK 200的全新的设计底下 ，OK。那当然，这颗机芯一样是12小时动力储存，正品来到21600次，那日误差是在-20到正40，自动上链也可以，手动上链也有听秒功能 ，OK。该有的都有，一支入门的机械表来说，都是很务实的东西。那在手表的规格上面，硬体规格上面呢，蓝宝石水晶100米防水，透明背盖，完整度非常的高。所以在我看 EFK 200呢，当然它不会是什么瑞士高级手表的对手，它的任务不是那个，而是它更像卡西欧用自己的方法重新去解释入门机械表应该长什么样子。它把科技品牌、实用性、ASFIS 的赛车感和入门玩家想要的规格放在一起。当然它也有一些盲点，就是它的机芯是入门等级的，品牌机械表的历史目前来讲才1年多的时间，那锻造碳纹理我也觉得很吃个人的口味，所以我觉得一定去看实表，因为它的这一些纹路是有机的，是随机的，你没有去实际试看现场的话，我觉得那个误差会很大。官图很帅，但纹理这个东西本来每个人的接受度就不一样。我觉得 EFK 200最值得肯定的地方是，它并没有去包装自己是高级表，给你材质，给你规格，给你好歹的尺寸，但是它给你一个不太像传统入门机械表的样子。OK， 但如果说想要有一支设计感、有话题、日常佩戴性，又有卡西欧性格的这个机械表，我觉得 EFK 200是认真可以去试试看的。它代表的不光只是一只表，它代表的是卡西欧开始用自己的语言慢慢走进到机械的世界。这点我觉得是
这一次不管是110的小改，还是 EFK 全新世代的200系列，我觉得都是真的很不错的一个点。OK， 不论手表贵跟便宜，他们都留不住时间。那每个当下，我们都在创造自己的历史。吉米希望大家玩表玩得开心，玩得健康。对于时间，我们永远保持着正面、清楚的态度，去活好每一分每一秒。好，我是蓝手人设计师吉米，那我们就下次影片再见了 ，Peace。